稍后粉丝提问：远距离什么武器威胁最大？对于这个问题，你会想到哪些武器呢？下面就来看看吧，先测试一下大家的手速吧。三二一，你双击了没有？关注了没有？一，空投双狙。在吃鸡里，如今有三把空投双狙，分别是 AWN、AMR 以及 M200，他们都拥有瞬秒三级投的能力，并且各自的枪声都非常特殊，去训练场听两遍就能熟悉掌握。毕竟这类武器，远距离对枪建议不要露头，基本上很难打过。二 ，MK14，如果你用的是步枪装高倍镜打远程，那对枪面对 MK14 同样胜率很低。虽然 MK14 的后坐力很大，但是敢用 MK14 的玩家通常技术都不错，压住前十发还是很容易的。其中只要有三发命中，不需要爆头就能瞬秒敌人。再加上 MK14 射速很快，远距离绝对是大威胁。三 ，RPG 四连。如果说空投双狙还需要精准度的话，那使用 RPG 以及四连火箭筒，只需要粗略的一个方向，就能靠范围伤害直接瞬秒敌人。如果和这类武器远距离对枪，建议直接跑就完事了。小伙伴们，你对此怎么看呢？欢迎关注三连哦，我们下期见。